讲解佛法，至诚向导施行，为谢你，为谢。好，我们不着诸相，则无分别心。哈，我们请坐，请坐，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好，我们的518和518，这一段，那这一段呢，就讲那个，佛陀弟子来对哈，佛做主席时阵，迄印度这名讲名真多，讲名真多。啊，那个也变那七分呢，哈，那七分是往省到7分。哦，加设，我做些加设安尼对，吼啊，即摆因老爸因老母会生了，啊，得分什么加一楼边的加设，什么沙提加设，什么加设安尼，所以足一种讲名，讲名哈。那么这有做地主嘛，有一个摩诃迦叶摩诃迦叶，摩诃迦叶就是他的名字也不是摩诃迦叶，伊是在佛祖的弟子中内底，伊迄个。道德行修行正果上在管他的修行上在管，所以为了区别了，对跟这个三迦叶区别哈，所以就变成说那个佛祖决定，你就用摩诃迦叶，所有迦叶名称来对你是排第一的，但德行第一啊，你叫做摩诃迦叶他修行当头行嘛，所以经典来对呢，摩诃迦叶那就是在指我们那个佛陀的大弟子那其他迦叶它一定会有3个名称因为会有名称的点好，那么这个三迦叶三迦叶是我们刚才讲说兄弟三兄弟那三兄弟伊是那个修那个佛教的，拜佛教。那大兄弟那个这座山的上盖高峰山峰，那么第二呢是一个山腰，第三呢是指迄个刚刚这个山底下的上盖叫下面那里叫山的平原下的这个各自怎么样呢？他带了500位弟子，第二第三呢各带了250位弟子，在那边修行。那佛祖喜欢了是讲佛祖喜欢了是讲伊这佛法呢若要刻意一个讲就一个讲，印度遮宽，众生遮多他一个人的虽然伊是佛无对，但是众生是1对1的问题那个1对1，那是众生来讲，我甲你讲，你才听有。就是一定要面对处理事情对，所以就变成说佛祖就伊也无给安尼先安尼，先成就一些弟子先成就一个地主，来安尼来甲佛祖到弘扬佛法，来到度众生。佛祖是安尼想佛法嘛是安尼讲佛法安尼讲这凡事都是这个众缘和合这是一切法实相，一切法实相是你们这代志，他绝对不会说单一能够成立的比如我们这个道场怎么成立众缘和合对不对？大家都做回来，一个人都不可能成立的，对了。今天来讲我老师，我来家无你抓我来接受家种啥，对不对？就是这样子你们来的话没有一个同理你们不觉逃无论你来家种啥，对不对？就是这样子对这个又怎么成立？还是众人大家力量当然看因缘机会延伸按的成立的，所以有做个那个佛法就是安尼，佛法就是世间你们讲代志嘛是拢安尼，所以咱定来讲那个人冤家，对，绝对一定有原因食冤家，无可能无代志冤家对不对？迄就是一定是安尼是差一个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安尼尔那一定是有因缘才冤家。变安尼啦，这是世间法，世间法所以佛祖的时候，这世间的东西安尼，因为所有是需要平等嘛，任何代志拢是共款，伊拢是因缘和合嘛。伊讲这佛法若要来会当普及整个印度会当给多较侪众生你爱当呢，较侪地主，对嘛？较侪地主开国来去散播在整个印度，散播在整个印度时候一定哪呢？叫我都代替佛祖去说法啦，这些说法啦你是最近就是安尼
佛祖一只公的高阳寿，一台北公的高阳，绝对有听到。即摆问题是佛祖这功德众生听无啊？啥佛祖啥是总人拢听到，但是迄是德行才有法度听到，无德行你听袂到啊。系啊，凡夫是业障重，才听得到。啊，所以变成讲安怎咧？凡夫就用凡夫的方法来度啊。变成只一堆安尼，啊，所以地主你来台北开悟，你代替吼佛祖去高阳遐讲因听安尼，意思共款安尼。所以佛祖咧修行来讲，哇，伊连度地主吼，这嘛佫有条件啊，你知吼？啊，你讲对啦，第一啦，你根基较好诶，根基较好安怎咧？佛祖讲甲伊讲几句话伊就开悟，啊，今仔我你甲教一礼拜你开悟。啊，规较多咧，甲教10年嘛袂开悟啊！看是要当时要度众生，要来度去啊，对毋对？系啊，所以佛祖人我找迄个根基较好诶，吼，像我都是根基上来，对毋对？啊，我讲一礼拜，你是开悟去，紧代，毋照我就紧发挥你诶力量啊，对毋对吼？系啊，你要地主修行是，即若要根基来吼，你找啥物呢？找一个宗教家，宗教家就对了，这是第一。因为宗教家是带头诶人嘛。带头人是伊会带遮济人，表示头脑比别人较好，对毋对？伊诶头脑、伊诶知识，伊比别人较好，你才着带遮济人，对啊，变安尼来第二咧，伊即个人，即宗教家，伊本来就有伊诶信徒啊，有听是，所以我度一个诶时阵，等于是再弄多听，对毋对？嘿，变安尼来啊。所以佛祖咧，迄时用即款来度众生吼，佛家咧行那个传播咧比较快，咧较紧咧。佛祖就是说，这吼，若要吼，若要迄个要那个，找着一寡在迄个宗教家吼，你知影咧，伊来去看，这宗教家嘛佫诚多呢。你看，即个宗教家，伊真正有迄个头脑袂，总共还佫有分，咱讲吼即啥上根基、中根基、下根基嘛。伊去找迄个虽然是偏宗教家，伊找迄个上根基的，找迄上根基的啦，对毋对？无伊遐咧定中我来甲查，即个三家社啊，伊这三兄弟啊，头脑上巧。佫有一个人啊，佫拢有伊个地主，伊大汉有500地主，第二个有250名，第三个250名，对。这个三个倒起来，顶是多1000个啊，对毋对？对毋对吼？大汉有500地主第二、第三个250，另外500。这三个头吼，安尼甲揽起来时阵，1000个地主来弄大变安尼来。先生安尼样。修行要度的吼，就是因个无三家舍，但是佛祖，你要互人感觉你是佛咯，你真正有迄德行咯，佫内底要行为其他宗教的人，咱人拢是安尼吼，咱人迄宗教信仰做安尼咧，做牢久的，你要甲度无较简单，无较简单啊。你若是咧甲讲如较贵，你要度我吼，我你袂度你啦，我是死啥物安尼，拢众生拢安尼，对毋对？系啊，那伊个心是讲，甲你佛祖一个成佛啦。佛祖成，我若要去度其他宗教，我要安怎讲？我讲我成佛了，你成佛了一个尔，对。总无你成敢无一寡在成就一寡对人对你修行的人，会想讲安尼嘛有影咧吼。对啊，你若只有德行人，绝对人对你修嘛，无可能家一个啊，对啊，落个意思，安尼吼，上早要出家时阵吼，因这老爸啊，这正法王当时弘扬啊，为着要安怎呢？为着要去从这个太子馆，佫倒来要出家名，但太子一定要出家要出家时阵，老爸听囝心情啊，对毋对？用好啦，佫这四大多太子，伊就为着佫决定要出家，对毋对？就也毋转来啊，足坚定就无法度。
伊就变怎呢？派5个安怎呢？宫中派5个人，哎呀，就派5个要怎呢？去身躯边呢，来甲思考就对啦。啊，无伊是王主啊，对不对？伊是王主，甲老百姓无共款啊。伊本来在一宫中享受即个荣华富贵的，啊，是迄个高贵的身躯啊。啊，免啊，啥讲出去无人照顾啊。一皇中是安尼，拢每一项代志安尼开喙人甲做便便，嘿啊！啊，你即摆去遐修行，哪有可能讲伊即款的身份，王主搁去遐家己当个辛苦呢？所以派5个人啊，身躯边去照顾。哦，啊，去辅佐遐，甲个照顾辅佐呢。哦，简单讲是迄阵时候是西唐多太子啦。啊，西唐多太子。伊就叫讲你转去啦，恁转去。我讲，皇帝我讲，恁即摆来，我父王叫你来带我转，我是无可能转去。对，啊，我若无转去，你也无可能转去，啊，对不对？伊无得这交代啊，是不是安尼？啊，我即摆家己修行，我毋是像王公，我毋是王主啊，我王主讲你甲我思考啊。我即摆家己修行，我家己来啊，对不对？我嘛免你思考啊，是不是安尼？吼。啊，所以恁顶来，你若转去，恁毋免讲一方中国，你拢伫咧甲输啊，毋免啦，我家输，我拢家己来啊。啊，即5个讲袂使恁呢，对啊，这正讲人讲的呢，对不对吼？啊，交代讲，我一定若无带你转去无嘛，一定甲先来思考。啊，你即摆佫无讲思考，啊，佫就要创啥？佫5个毋知要创啥，对不对？啊，5个无创啥，啊，个人收过来收，啊，不如安尼啦。吼、我甲来甲遮，个人个收个人也不如跟你共款啊，对。啊，个人我若出家，对你出家，对。啊，出家个人收我个人个啊，对不对？啊，个人做家己工作，安尼，安尼就袂讲我想要思考你啊，你也无我思考啊，对不对？啊，莫讲我无做无够，对皇帝毋知叫安怎讲，国王怎讲，袂啊，毋免啦。啊，规个做个出家。这5个咧，第一个是西唐太子出家，多太子。哦，啊，这个当初是安怎呢？第一是当然是任务来的嘛，哈。第二因为伊是王主啊，对，因为王主是咱很自然咱传统一心对王主拢是个忠心嘛、忠心嘛、照顾嘛，对，所以王主个修行，我第二修行啊，对，第二修行啊，啊，开始修，那个王主嘛无老师啊，对啊，伊也无老师啊，啊无老师时，家己在那修。修到不得不起啦，对不对？无老师家己，咱就爱变做摸索嘛。啊，摸索过程中，拢一直个会安尼，伊有时去啊，修法毋对的啦，吼，啊，这个改变，改变，佮修佮毋对，佮改变，一直改变嘛。咱改变，咱进步，咱改变，咱进步安尼对。有一天啊，咱这个西唐多太子出家先啊，6年苦修了时阵哦。有一天，安怎呢？因为拢无食啦。啊，迄个时阵无食是当时印度伊个外道的修行就是安尼。这是印度当时搞到这外道，每一只要是出家要修行的人，都袂使食迄个就对。啊，伊嘛咱即个。那个西唐多太子嘛摸索啊，看人外头安尼做，我对伊安尼，哎，我袂使食哩，我毋食好，毋食就是咧修行就对啦，安尼对。吼，啊，真正咧人苦修，伊就讲啉水尔啊，来啉水，看啉水安尼尔。啊，咱人是嘛都拢散啊，人苦修过安尼散啊，啥个有一天咧挡袂牢就趴落去安尼，就昏倒落去啊，呀。啊，昏倒落去时阵，即时边仔有两个牧羊女啊，你看到哇，这是修行修到真倒落去安尼，啊，这拢无食，那么以前去这个羊乳啊，用啊啉啊，用啊好啉嘛，哇，啉的时候来精神来啊，精神来，来了搁做精神啊，有精神无毋对，你有精神啊，但是伊这个。中落来这5个人呢，对出家人说毋对咧。这当时哦，对这西唐多太子到底我是对啊对啊毋对？咱是想讲伊啊出家道心真坚定嘛，对不对？
这样的坚强心情，咱若既然到袂当登王宫，不如第一修行，无咱嘛来起来得道啊！对这四大多太是来得道啊！但是对修6年，当然伊嘛足艰苦的啊！那直接讲的，出家咱是个人做个人的啊，对不对？人别人修，咱对人修；人无食饭，咱嘛对人莫食饭。啉水咱就对人啉水，安尼尔呢？等当做修到到尾要安怎呢？阮家己啉水，结果你四大拖就啉牛奶，你营养对不对？遮好的代志啊，对不对？安尼对啊。我是缀恁来的呢，无我是王宫是做享受的呢，对不对？结果缀你修行，阮无缀，阮嘛是啉水咧，啉水时结果是毋到这好的拢你有法啉落你啉去啊，阮煞无啉啊，就是啦，吼。这个四大都才是退道心嘛啦，对啊。印度当时就是袂使啉水，有法啉牛奶，啥物拢袂使啉着啦，那个会使啉水尔啊，表示讲伊咧清修啊，也表示伊是清修啊呢，退道心嘛啦，莫查。这个王主啊，这个悉达多太子啊，伊应该是有精神啊，对不对吼？咱人共款啊，若有我食了加做一罐气的形成啊。恁咧有精神时阵，伊就有力啦，伊就行来，家己我讲，我讲吼，即马吼，要教你哪个修行，啥物叫做直觉修行，要教哪修行？这个听着讲。看着悉达多他是行我去啊，要甲因讲的，伊拢毋插伊啊。你退道心啊？你这犯戒啊？对，那修呢，这个袂使啉油啊啉钱，你结果是安怎你油啊啉？对啊，逐个嘛拢安尼啊，其他96种96种外道嘛是拢无啉啊，袂使啉这动物的饮料啊。结果你啉的啊，你无清清，你无清清，我毋插你，毋插伊啊。是这样的，毋通去做是讲，我是要将我心得讲做参考，恁着要教我出家，我嘛是无老师人教，我嘛是用摸索的呀，对不对？摸索一步安尼走一步毋得个调整一步，一直调整到一个正确的心得起来了。伊在想讲，咱人吼，要修行吼，要得道要悟道吼，毋是去糟蹋这身躯啦。身躯是要去磨练，无毋对，但是你不是一直饿它去磨它去糟蹋这个摧残这个身体，安尼我就修，伊讲毋是安尼。因为当时印度足侪外道咧吼，头毛绑得吊树仔顶的啦吼，若无刷起来规身砍掉咧啦，若无足侪就裸体外道足侪就对啦。伊讲咱这身躯是业障，所以这身躯爱安怎呢？严格上，爱甲处罚这生活艰苦，安业足才会消。印度当时的思想就是安尼啊。佛祖要做个以后，也无一个正确人教，嘛是开始时是看伊安尼修啊。但是若修若毋对，伊就要调整啊。因外道呢，伊袂晓调整啊。咱佛祖也要调整啊。那调到有时啊伊个误定，安尼袂使。对，毋是讲莫食安尼的。莫食物件伫上这修行，毋是讲莫食物件你就有通得道，讲毋是安尼啊。你看，你若无食，安尼枵死，你要无得道人就死啊，是毋是啊？安是要修行啊，要哪有道啊？所以想这条方法嘛毋对，嘛毋对就对啦。是毋是啊？人有身躯，毋才有修行。身躯你来甲照顾适当，咱莫讲食甲伤过了，但是最起码你一定基本的这身躯顾好，这一定的。无顾这身顾好，免来修，免有这身躯来修行。咱定讲照价修真啊，对。这身躯是假啊，假是假，无毋对啦。咱怎呢？因时老身躯都烂去小去对，这是假，无毋对啊。真的，我们灵魂就走掉了，一个走了。灵魂是挖这身躯，这人才挖，变安尼来。但是你嘛得嘛得有这身躯修行，不是身躯来修行，变安尼来。所以佛祖是要甲因做误讲，我讲，较早咱观念毋对，这假造的做外道观念嘛毋对，对。咱初出来，我初出来修行，我嘛毋知，无人来教嘛，无老师人来教，对。我对因安尼修，我结果一摆嫌死。毋好个才有迄叫2个母羊年，要牛奶互啉，其实才有精神。有精神，我就有法度好思维啊，
头脑就起来，头脑就会能思维。啊，你腰甲袂想要想代志，哪有想对不对？人都戆刷刷，腰都戆刷刷，哪有可能头壳哪会开智慧，袂开智慧啊？啊，伊就要甲因讲，我迄讲，正确修行好爱安怎对。但是即5个咧，当然讲起是无人像佛祖安尼啦。第二个当时人印度人就是安尼修行啊，啊你感觉较高？对，人咧婆罗门仙，对毋对？人伊嘛是安尼修行啊。对，啊即外口也无做一个方法讲，甲你无共款呀，是毋是啊？啊，表示你饲你毋对，要当啥讲种人毋对，毋差别就对啦。啊，佛祖实在是要甲讲叫咱有一个正确的政治正确的想法嘛，啊，伊都毋听。啊，毋听到要安怎？无法度佛祖啊，无法度好啊，你毋听好啊，无你家修啊，是毋是安尼？对毋对吼？你家己修啊，你来教你去，你教你家己修，我行我的，你是佛祖行我的啊。咱个佛祖真啊，过这年头，过这个工，向南岛行，向南啊，行到这个金光道场啊。金光道场种大樟树啊，足大樟，好安尼，安尼就迄个。就迄个树木啊，树叶啊，足茂盛啊！啊，树啊骹拄好有一个平地安尼，平地安尼着。哦，这平啦，伊讲这个树啊吼，遮侪年遮大丛，一定有灵气的。啊，人讲那地灵人杰，对不对？好，我来觉得是修行哦。可有这灵气时哦，我可能真正的成佛，真果得了。哦，那么依然呢？伊就想安尼好，我就选择遮一粒，啊，选择这树仔骹遮，安尼，我即么开始要来打坐，要来参，开始咱讲到伊修行就对，啊，看咧，我感觉即个从树仔骹这个所在，才靠灵性命，其他也无啊。我要想安尼，地灵人杰，我真正一定会成就的，啊，这是一种道理嘛，对啊，我坐落去，绝对。开悟成佛，我才要离开，无我无离开。哦，我离开了。那迄个时阵，佛祖安尼看所在时阵吼，就开始要坐到涂骹修行时阵，边仔拄一个木桶，这木桶咧饲迄个马啊，饲养马的木桶。哦，看到佛祖就这佛祖这个道气啊，甲一般人无共，甲当时迄个印度一寡遮修行人，遮96种外头时阵，拢个无共。伊看佛祖啊，这佛祖毋是普通修行人。虽然伊即个是因地咧修行，但是伊即款气质散发出来那种道气吼，这人一定后摆一定成佛的，后摆一定成佛的。啊，若知影一定成佛，安怎呢？咱来经修福报啊，对，经结一个缘啊，对毋对？结一个缘啊，结一个缘，这缘啊结掉是后摆就成佛，咱加减吐出搁一个人做啊，是毋是安尼吼？后摆伊若成佛，无咱无上甲加无阿罗汉啊，是不是？我莫讲做菩萨无阿罗汉啊，因为有缘嘛，要佛度有缘人嘛。只要你来到结到这缘，后摆成佛以后呢，伊一定会来度你的，一定度你的。所以这个牧羊人啊。我把这个木桶，看佛祖面前，我收了，这涂骹垃圾，我甲你扫咧，哦，你修道人，看你这样道气安尼吼，这你着修道人，这绝对袂一定要一个真清气的所在，安尼才配合着你的道气啊，都坐在那边，这样才来搭配得着，才对称得着。有些人我扫较积极咧，那是。我爱扫，佛祖要个，即摆佛祖要坐，我小等下，我袂使，迄涂骹全涂，涂骹全涂，哦，你嘛坐着就把着涂骹你晒个垃圾啦，慢正咧，伊慢慢坐，佛祖讲你代志遮多对不对？啊，坐咧，佮全了，全代志了，伊讲袂使，哦，你这修呢，甲别人无共款，我知你后摆着成就的，我这机会，我逮到这个机会，不赶快供养你啊，不赶快来甲你结结缘啊，对不对吼？小等。伊就边仔呢，挂一个迄个木草，饲马迄个木草啦，挂，涂骹破一圆安尼，破一圆，吼破好者来请坐，我这个伊啊，车伊坐着咧，这佛祖坐安尼，佛祖讲我安尼啊，有哪会无这个？这是我求我你哦，
我跟你讲，你的道行、你的德气，甲一般人无共，你一定是，我知你一定是过来。所以我敬仰你哦，爱记咧吼。虽然这是无啥物偌大，但是即个心嘛，我也是个扫土较扫精气，今日牧草过来，互你莫坐点涂骹拉啥呢？对，最起码嘛有无讲着嘛苦劳，对不对吼？安尼你会记我，你来想会记我安怎吼？辅助听哇，这迄粒心哦，真可取啦，真可取啦。辅助是要来遮行动，伊知影啊，是毋是咧？伊是袂使讲你尔嘛，伊是袂使讲，伊毋知这后摆吼，我来得到姻缘。安尼好，会使袂？我会使咧，我会使好经济，咱就坐在那边，结果呢，辅助直接写幸福啦。辅助直接幸福来灵感要给世间怎么吉祥嘛？对，所有一切众生能够因为辅助幸福，所以世间一切人都得到吉祥，除烦恼，开智慧。第二个能够得到吉祥，生活安稳嘛，安尼所以咱落尾安怎呢？这个辅助幸福的所在，这金刚道场，迄丛树这啥？菩提树迄丛树伊的名毋是叫菩提树伊的英名叫碧波罗树。因为辅助主要树较幸福啦，知影吼？拄树较幸福时，所以这丛树改做菩提树，正菩提嘛，所以菩提树。这菩提树，这个好济，这个牧草呢，这牧草呢，辅助行为来到人家表呢，一切世界吉祥安稳嘛。所以你有供养着辅助，你福报真大，你后摆生活就安，生世界所安稳的。所以安怎呢？这个草叫吉祥草。所以什么？咱有吉祥草，你知影？咱有吉祥草吉祥草咱后摆做法会即马这个部分才人头前。那做法会就是祈求众生，祈求佛菩萨加持一切众生大家拢生活安稳嘛，离苦得乐，消业障安稳嘛。所以吉祥草爱甲起来上头前。吉祥草就是因对这伊的苗就我这啥，这姑苏草、姑苏啦，这是印度的名啦，或者姑苏草。因为辅助幸福，所以名改做吉祥草，变吉祥草，变来所以辅助来想，落尾这成为了时阵，当然伊是第一个得到第一定要先得到对，因为若无安尼对甲供养心辅助一只幸福，因地是上界大圣，伊是第一个第一个对不对？所以咱怎么呢？咱那个辅助点讲。还书记得都要赶快怎么结一个好缘怎样结一个好和拜拜就是好缘啦。这个人无做总统，无干嘛，就是部长，对不对？结个好缘嘛，对不对？现在呢，一定啊，因为有这缘人看我看你有足在哩我看到这个无来我多欠什么位，你来坐这位，对不对？一定啊，那我叫一个无欢喜的人叫无你来坐这位无可能啊，对不对？所以你看伊介意，看伊定个，看伊欢喜，无你来，我做总统也无要安怎，对不对？无你来坐这安尼，这有可能啦。但是今日辅助做总统呢，辅助幸福呢，对不对？那还得了啊？对，幸福下面那个菩萨、辟支佛、阿罗汉，那个才侪人得呢，毋是讲到遮天道的，拢正果的，对不对？所以这个牧童啊。这吉，这个吉祥这个人的证到菩萨果位菩萨果位，你看菩萨果位偌悬的，阿罗汉辟支去，这菩萨可以要成分呢，对啊，辅助成分是他证到菩萨果位安尼要看偌悬，是真的所以凡事咱总是当遇到这个缘一定要怎么样子，咱再讲有掉了，会晓有啦，知影吼？就讲金刚菩萨，迄个伊简单我定讲魏素云有无吼？魏素云讲，这阿弥陀佛来这人间94岁要转去啊！你还阁未晓见三家己求三尾金求我调，你还阁戆安尼讲。魏素云伫迄个若要活法生唯有生战胜这本经在来伊就讲了。这边后摆来上课我已经
重点下河，叫把那个节路啊，那个已经下河啊，也可能几几天因为咱后摆咱这个有课程呢，心菩萨那我呢，可能课程对吧？那100几岁了嘛，心菩萨120岁就圆满嘛，那圆满前那才接到讲一破去，这个是魏素云，咱正常讲的魏素云是安怎呢？是见着阿弥陀要倒去，阿弥陀叫我你小等咧，袂使甲倒去安尼知影无吼？我讲过嘛对。魏素讲阿弥陀啦，我看到你，我要紧走啊，无后手我毋知会当个来甲接应我袂？有种无问题，因为辅助要入母要做，所以你慢点倒去咧，慢点倒去。伊讲我要做啥？你爱代替阿弥陀来弘扬正法，代替什么？净空菩萨护持，做伊的护法。后摆你用亲身见证，你用亲身你的见证，见着阿弥陀，我会使置之实事，我会使自在往生。阿弥陀叫我转，我有力量啦，但是阿弥陀唔让我转。你怎么开始来弘扬念佛法门？为什么这个要个伫咧？但是因大姐已经转去啊，因往生极乐世界了因为呢，因大姐嘛是按念佛往生啊，要造成个去甲人拜拜啊，辅助来啊，阿弥陀来啊，就安尼。就录影带，这种录影带就华藏卫星电视台，这你会使甲点出来看，魏素清这个录带可以看得到这是真的魏素云的是，看着讲即马一寡人足奇怪，福报遮无，辅助来今年几岁啊？要转去啊，恁也佫无，不但讲无福报，囡仔强勇囡仔迄安尼。也搁后壁搁专属为了安尼恁业种真重，搁诽谤着佛祖诽谤着阿弥陀佛啦，对不对？叫恁来赶紧看咱佛祖，咱叫咱那个地主爱一起赶紧，叫净空菩萨迄三支尾，你讲有三支尾有无叫迄衣袖啦，叫衣袖一下衣，迄较油掉咧，知影？后摆辅助这净空菩萨的顿行，专门油在对空中飞起啊，对不对这油好啊，三支尾油掉咧，讲这拢袂晓讲叫来三支尾记得，这世人咧讲做这工作咧拄着辅助经三支尾油掉咧，毋茫放安尼尔伊讲这世人讲做这点我安尼嘛是影无你等但是会拄着辅助来这世间对不对？有啦。后一届毋知啥物想辅助倒来时间，但是咱你毋知出去倒来去是毋是看影无莫阁出去做人啦，无咱你毋知出去倒来去。就是安尼这魏素清，魏素你安甲你讲，这就是安尼，所以经由三支尾，对吧？你明知影辅助要成佛，明知阿弥陀是。趁天再来，要接因人呢？你为什么不赶快抓住呢？毋是做无智慧的，做无福报对不对？所以吉祥这木头共款这木头共款，辅助要成佛嘛？你看嘛，辅助成佛，伊就进着菩萨果位迄个因缘对不对就是当初最初你种到这个因缘嘛。咱经典进前有讲到这个。耶稣陀罗有无？迄个释迦如来因那个咱那个释迦牟尼因也太太啦，耶稣陀罗啦耶稣陀罗，耶稣陀释迦牟尼成佛时，耶稣陀罗带500位宫女500位宫女时，对佛做出家耶稣陀罗就是他的王妃啦，王妃啦。就伊也无出家之前，伊是他王妃就对了。你知影是安怎有遮好因缘？这我们释迦牟尼的王妃，搁在辅助这世人成佛，伊搁安怎呢？证到大阿罗汉，大阿罗汉就是菩萨，大阿罗汉就是菩萨，这个真悬，对。伊的因地当时因地一道，你知？这经典有甲咱讲，伊的因地迄个时阵，这个燃灯佛，他在这个人间在度众生。咱的释迦牟尼迄个时阵拄啊修到一个仙人而已啦，
是一个仙人，他是个修道的仙人。但仙人的话，生活也个更加无尽管，也个无尽管。但是他是个修道的，自然有个仙风道骨，在修啊。来到这灵感线看到多咧，这个南东佛来到这城来，哇，大家咧恭敬礼拜啊，那是呢。伊看到安尼，哇，大家那种会晓拜，赶紧要供佛啦吼，供佛安尼着。伊看到安尼想讲，我嘛，这大家拢遮巧，要紧咧供我嘛要紧来供佛来点。尤其是伊即个咧修道啊，对，在修行啊，他希望能够早日成就。何况他现在是修行，是个仙人，仙人就有点神通。修行会飞啊，仙人就会飞啊，伊飞来，到这城市看，大家拢哇呢。张灯结彩啊！就是安那要供这个南东佛嘛。伊就落来人间看，大家拢准备要供，合作来啊！南东佛拄仔是讲来啊，看我大家伊就讲，是讲我身躯毋知用啥供用啦，对不对？路尾在边啊吼，多一个卖花，一个卖花女孩子。伊个甲这个。甲这名种歹势哈，你花吼，我要甲你买，我身躯无钱啦吼，你花拜托你互我供佛做安尼着。这个卖花娘，世间搞这个白色午餐对不对？有个白色的午餐我是靠卖要趁钱的生活我甲互你安尼有遮好对不对？无啊，你摕来买，摕钱来买，我一定买你的嘛。但我买你买我咧无钱啊，对不对？你讲大家人咧供佛祖啊，供南宗佛啊，赶快种下这样的得度的迄个因缘啊！我嘛是要真讲，尤其我这个修道士，他已经成仙了嘛，他已经是仙道的人仙道的有能力啊，有一点比灵间的人更好，他会灰啊嘛，更好能力啊但是我就无钱啊，对，伊就无钱啊。老要看见，人一直叫我来，老要讲拜托啦，较紧，我做点要来啊啦，对不对？叫花，不对，不花我只供我哩，一丛哩，一缕就好，一缕就伊就敢若咧，就会我来，无你要安怎？无你买钱摕来，对不对？我就买你啊咧，我就敢若安尼咧。老尾，这个人看到伊足急的，足急真安尼。伊讲安尼啦，这个花我会使免费，甲你结缘，互你去供佛。但是我看你修道人，现在仙龙道骨是个仙人道器，你一定很快会成就。今仔日搁再借了供佛的功德，哇，你会足紧成佛，足紧成佛。我这个花免费，甲你结就无问题。咱拄则讲的没有白色的午餐啦，还有蛋酥啦，无咱先讲好来讲了看别个，若买咱就来我这个花我收到得个。这仙人讲较紧你去讲，啥物你去讲，你紧讲，佛祖已经来到面头前啊啦，买有啊。我讲，我这花互你看你你会真正的成就我甘愿先谢谢啊，做你的母囝，甲你照顾，看好无咧？看好啊无？这个佛祖一直来对不对？你讲，若讲搁掉丢一个佛祖过去啊？这个仙人听你讲，你来甲讲安尼，一蕊花尔，一蕊花尔，敢留下这大代价，对不对吼？我就敢若买啦，对不对吼？我敢若买，我要做你某件，我亲戚我你买无，买去摕，买咗甲你结连啦，买啦无买啦，对不？我都负责来甲成功表，好啦，摕来，互紧供佛，你讲，你发因好啊，对不对吼？就是因为因好，摕这蕊花供佛做安尼，做伊某件呢，对啊。佫因为伊即个花去供佛祖，所以佛祖要成佛时，伊是做王花，你看嘛，偌关心做关键的，高贵啊，对不对？甲人一蕊花摕去看，所以佛陀的一直讲缘呐，对不对？讲佛讲，或者现在讲这因缘，不管是怎么样子，未成佛就先结善，伊就结这个好缘，结这样，但是结好缘袂歹啦，对不对咧？你看一蕊花，这若世间看嘛无啥一蕊花尔啦，对不对？但是竟然会影响到后摆成佛。因为后摆伊会成就，你看摩耶夫人，那个耶稣陀罗，耶稣陀罗这世人佛祖成佛，你看伊达阿罗汉呢，带500公路，对啊，他带头，这个是关键呢。
大那些菩萨呢，是菩萨境界的，大家拢上这种菩萨咧，菩萨过去准备要成佛啦，所以境界真悬啦，对不对？讲到这来，我跟你讲，后摆你若最大，你甲我讲一下哈，我甲恁听恁听。你门口一杯茶尔，你知影哦？这真歹讲咧吼，迄一杯茶好恁安尼吼，后摆你就无拄去成佛咯。我一杯茶我本来做菩萨啦，对不对？缘啊，对不对？啊，咱袂使，反正人安尼甲你服务起，都一定就有他的缘在嘛，对不对？啊，就是这样子呢。所以等吉祥草木啊，迄个木头啊，它就是这个缘呢，对。说土较少清气，安尼故事才破好，你一定你看嘛。所以我们要记得哈，不要认为一点点小缘还无啥，唔通讲无错，不要以善小而不为，知影吼。只要这个也是好的，福州一间就有讲，福州有一届吼，带个2500地主，啊出去咧度众生，啊行下热天人吼，足热的行下，大家热汗流到安尼，然后。行到老尾，行到有一个片内底，我有一大丛树啦，大丛树时，好啊，大家讲，有种来，进来吃饼，啊，有一个饼是大家做一下清凉啊，袂晒日那点，然后日头咧看门里的，他们又离开了，又开始走了。政府做的就这机会什么样？机会教育啊，机会教育，伊来甲这条来，我咧讲吼。咱今仔日踮即丛树啊，大丛树啊休困，会当咱2500人当了，踮即丛树偌大丛。你看即种树啊，差不多偌大丛，哇！地主讲，即吼差不多100-200个人围起来吼，才围得起来就对了。你看即种树啊，当然树迄叫树根那个粗嘛吼，当然相对的伊迄树尾啦树枝伊个大趴。所以1250年锯，就有法度断落去，无得断来落去。伊就甲地主讲，你看啊，咱1250人，拢有法度伫这树上食。你看这丛树大丛，才100-200人安尼围起来才抱得完的对哦，对，无毋对。但是你知影无？你知这丛树这个树遮大丛，迄枝干遮尔粗，伊当初。伊个苗是都是什么样？你敢白样？大家咧想讲地主想安，100-200人才有法度揽会起来，这个树干遮大，这丛当初一定是足大枝安尼，啊，足粗的着，啊，大家拢安摇来呢。我说不对，这当初嘛是一枝啊，一直是苗而已啊，树苗而已嘛一个树苗而已，对。但是经过时间一久的话，慢慢，你看这个演变成这么粗壮的呢，树枝的呢，大个咱1550人，拢会当到命的呢。所以辅助的甲大家鼓励讲要记得，因小果大，因小果大。所以咱要做功德要紧，虽然小小的一个小功德，但是未来我们的果报就很大。对下呢，对，所以你们看这种树啊，伊当初嘛是一支树苗而已啊，对，就这改做地主开始，我让你知道说这个因果它是这样子的，因果是这样，所以做经典的讲，咱也要做功德的人，开1块，得到1万块的功德，就是舍一得万报了。咱要听这句话哈，你开1块。但是你得了1万块的功德，这可能受教上高，因为呢，做那个小的因切有大功德。到这块人成功，开1万块得1块，这无巧啊！1万块开出去，无你嘛1万块无得1万块功德，对不对？毋是你开1万块去出，说得到1块功德，这块人成功。上少是开1块对着1万功德安尼，就是这样子。这经典因果经内底有专门讲，有各种的开示啊。所以我们就要记得要记得我们佛门中的未成佛就修结善业的，这合缘一定要结合缘。
那盐只要吸收好下去，生生世世绝对怎么样？这个一直增长的，一直增长的，无你讲一个树苗，是要变只大长，嘛是生是一直生长，一直长大，对不对？那一直赶快嘛。我们种下一个一分的因，慢慢它会一直生，是一直长大，所以舍一就得万报，得万报啊，是对下来啊。所以呢，安尼讲讲到这里讲对啊，我头都讲到，讲到这木桶啦。我就是想着你，所以你台湾有一个好处咧，第二是坐下就收起来咧。迄木桶也进行了，咱啊扫除干净，然后就安尼，你看他就成菩萨了。合作行不行？他成菩萨了。那边伊想，哦，多边想，多边想讲，我当初我这个想了想，要度众生啊，对要度众生啊。度众生，伊观察想，这吼，一定要正人。安那众人的和合来帮他，来个辅助到弘扬啊，这福咱才会开啊，无干可以家己点呢，力道不够啊，所以一佛出世是千佛扶持啊，是安尼来啊，大家互相扶持啊，所以伊毋知是我安尼，我就今日想是我地主，就我地主来甲伊斗弘扬护法啦，是不是呢？斗弘扬时，伊都第一个想着。是这五个啊，对，当时是迄个陆爷爷家，陆爷爷家是这五个，当时要来照顾，要带出家这五个。伊说我先来度因，是毋是？伊总是较早我宫中的人啊，对不对？佮再来无，伊嘛对我出家啊。虽然讲我出家时，伊会对我看法有偏见，伊误解，误解讲我是破戒，但是伊怎么想法啦？佮安怎？伊较早这功德嘛，这功德嘛还佫伫咧啊，对不对？这功德嘛还佫伫咧啊，嘿啊！所以伊就想我先来度这个个，度这个个。那么以前呢，离开这经过道场，来到这鹿野苑，来到这鹿野苑，即即这五个啊，这五个看到辅助加做转来啊。大家咧讲，我讲，迄个犯戒破戒，迄个人过来，迄个人过来，对不对？讲去做破戒犯戒，犯戒迄个人过来，来哦，咱大家莫插，这一定是要按毋知安怎无好，是要搁倒来找咱，搁找咱就对啦。咱莫插，讲好，大家莫插样，合作行话来，愈行愈近，大家拢毋插样对。但是嘛足奇怪的，看到这个来这两个跟较早无共款，面相无共款的，对不对？整个32相80种好，都无共款的。但是我讲好啊，大家拢莫插伊啊，当初一直拢莫插伊啊。心肝啦，咧想讲，那这上好公明，那遮呢着。但是伊个想讲，当初大家讲好莫插伊，怎么到底要插伊也毋插伊啊？对不对？是这点啊？按这么点啊？对拉锯的对。合作知影嘛？合作你想过来，伊若毋知影你种心心嘛？伊就带你讲行我去啊！行一直闪，合作就愈行愈紧，看你落后闪，伊就要行互你闪，行到落行无路啊，对不对？山骹无你个落去讲，行到山骹嘛，对不对？无路啊，无你个落去讲，伊才怪你讲啦，恁哦。不必这个样子，为了面子干嘛？对不对？但讲好莫插我，安尼为着要面，这面子讲好莫插。结果叫那咧，你讲要到遮来，我已经想好啦。恁来个为着这面子，叫这面子害死，是不是啊？抑个毋插我，对不对？无你个都样，你头上前一步就断来啦，对不对？对，我今仔想要将这想法讲一步人啊，家己想法呢？是啊，你干嘛一定顾着阮当时讲好莫插你啊？对不对？这面子值偌济钱啦，对不对？好啦，莫安尼啦，足了解啦，对不对？较早你是事后我这中的人，我就知影咧。来，足辛苦啊，足辛苦。我教你那种辛苦难的，对不教你这个。其实本来心中你看到做向老讲你生活是袂小可迄落啊，迄时无法度当时讲毋插伊啊，对不对？这思想啊，这民主问题。佮这样做要家己叫，我们先想到，好，行。所以大家比一个走较紧。这个一个比一个走较紧安尼，我说好来，咱搁倒个路沿，就出来个倒个路沿，
伊才从即个，即个绝对夫人是甲一个甲开始安尼，甲讲师生的苦集灭道安尼。啊，本来伊心的是安怎咧？你看到辅助是上讲的，心要足欢喜啊，对不对？啊，搁再安怎咧？搁再有过去有即个因缘，事后这那个释迦牟尼的这因缘啊，搁再西达多太子事后的因缘咧，这功德累积起来，所以这个就辅助甲开始的马上就因缘具足，因功德满满嘛，过去的功德满满，啊，这个时阵开始因个因缘具足，啊，大家做一开悟，证得阿罗汉果。进到阿罗汉果，啊，这个时阵辅助讲安尼，这个因缘基础那个佛法僧三宝弄出来，都在这人间记住，因为佛宝的是释迦牟尼，法宝的是辅助甲因做开始四圣谛苦集灭道，僧宝的是你这个大家证到阿罗汉果啊，证果啊，得到这僧宝啊，所以佛法僧在人间出现三宝，安尼我记住啊。我会使去甲别人讲我会使安尼去度出外道啊。因为我讲你看，我五个弟子大家这个阿罗汉果里面都还没有，你若个无得到我五个弟子拢得到就对的，他可以拿这个来怎么样做教材，或者外道安尼，或者外道大家都会当深信的，安尼啊。啊，你尾再想就安尼过来变了呢？看什么啦？讲这5个人呢，还是太少，印度在花，对，没有错。我不在想到这个三家社，这三兄弟啊呢，这三兄弟啊多起来时阵，是1000个咧，对不对？迄人数变1000个咧，对不对？伊讲安我先来大迄头啊，人讲呢，站官站官迄个赶起来，下面这当中起来点。我是讲站官，我无讲肉粽站官，我从站官尔你莫甲是拄肉油，我无讲肉站官啦站官站官一赶起来时，下面嗰啲粽拢做起来，伊就想我这头甲你揽起来时，你要倒伫逐个对我走，这是一定的嘛，因为你是对伊修行嘛，对不对？伊再来。有了平的假设，咱拄则讲起，伊迄大兄一山顶，伊想我大兄来甲揽起来，第2、第3我做好多的，咪我免伊来3个叫伊来倒起啦。我若最熟悉的山骹，即个想要甲伊倒，第2个讲你上细汉你攻击无向倒去，对不对我来去倒第2，第2就倒好，第上大公园恁两个小弟拢做含慢，怎样倒去对？毋是啊，对不对？毋是咧，伊对大兄先倒起来，对不对？倒起来第2甲第3个，我大下就叫倒去，讲第2、第3但是对不对？马上是对行，所以等于是伊倒一个，因大兄倒一个时，所有拢倒安尼对。所以然后咧，辅助先讲，我去上山顶，上山头来倒是因大兄，因大兄倒起来，因小弟也得倒起来，因小弟倒起来，伊这1000个弟子拢倒起来。我安尼毋介紧对不对？这听课啊，搁再好好，对不对我来甲倒，伊就甲你讲呢，伊直爬扶做爬到山顶，甲这个摩加色，万面摩加，甲这个幼乐品的加色，这伊叫因大汉的这加色甲讲，我就想啦，我较早对因外头修，迄样无究竟，方法毋对。毋对啦，错误啦，所以修到落尾啊，每一个人你拢有迄能力无毋对，三界内底有神通，但是你袂得到，神通毋是得到，三界内底是会当得到五通嘛，伊是外道通，他们都得到五通，你五通了呢，但是你毋是，这五通是神通，毋是得到啊，得到了就证到阿罗汉果，出三界才好去得到。我较早嘛是安对人修到不得不知修到一个性命要去收去，对不对无我家己用正确方法修到，因我即摆幸福啦。所以我是我慈悲人我是这慈悲的要来讲，希望看你将我心得分享你听，看你原来会当对我修，看你当去成就别。这个时阵，伊这大兄家舍，大家舍，大兄的家舍120岁啊。辅助才30岁知影120啊，看你这囡仔30几岁，你甲讲，你甲讲即个口气讲遮大，
对不对？你讲30几个，你讲你幸福，啊，我82个，你甲送去倒了，对不对？对不对？我是82个人安尼，对。啊，你看你30几个囡仔，干那顺，迄足济，毋但规大出去啊，对不对吼？你这个口气遮大，甲讲这个话，什么你幸福咯？回头这个要多我哦，对不对？这个，这年轻的不懂事啊，不理他了。哦，啊，伊就等边，你甲佢，伊就讲几工，伊就毋听。啊，毋听啊，毋听，伊就想办法啦好。哦，用什么神通方法来破伊这个大兄这个叫迄个神通力嘛？要破伊神通力，破神通力，你毋知影我有神通啊？我比你较厉害，对不对？啊，我受佛就是有即款能力啊，安尼一定要破掉。啊，这个大汉的讲，我是5通的仙人呢，对无4火仙人，我是仙人呢。有神通啊！你个囡仔人，你感觉点啥物啊？就好，但开始使神通啊！啊，每个出来神通，拢去合作甲破掉，每一个神通互合作破掉。啊，因咧地主5摆地主讲，叔叔啊，会干得有影哦，嘿，干得真正辛苦啦哦，对不对？啊，无你的功夫是咱神通对出拢叫破掉。因这啊，你是捌啥？是不是？你若毋捌半行，你才捌啥？伊神通叫破掉，但是功夫嘛无偌好啊，抑佫还是被煮来的。啊，无我输，我袂使讲，我输个人，输你若这地主面前我闹气啊，对毋对？你是啥？伊神通讲叫破掉无咩，但是功夫也无偌好咧。莫插伊，我但毋插伊啊。啊，毋插辅助你，佫想办法，佫点啊，这个，吼，伊佫神通起来呢。哦，啊，是辅助佮破掉，人家地主输啊。伊个破掉呢？我知啦，我跟你讲，我做事来跟你讲，对不起，是到我咧电话，我说毋知叫破掉，你莫吵人，我操！地主安尼讲，1遍、2遍、3遍，讲到第6遍，拢叫破掉，叫做破掉啊！啊，破这地主点看，你1遍、2遍讲，也佫有啥啊？歹讲第3遍，无咱嘛袂输，对不对吼？着输2遍咧，伊做无面做输3遍咧，对不对吼？啊，但是即摆连输6遍，你知影吼？咧博6杯咧，对不对？连输6遍咧，对不对？哇，这地主在干，那个迄个，这个用这晒讲晒啊！哦，这敢有真的哦，对不对？你定来讲啊，我神通叫破掉，但是抖音无你好，伊抖音若无你好，是安尼，你连续6遍拢叫破掉啊，对不对？抖音比你较悬嘛，是毋是咧？你才叫破掉，好啦，较认真的啦，对不对？啊，阮你个徒弟，阮袂甲你闹去啦，袂甲你闹去啦，啊，你话输啊，对不对吼？啊，我今仔拜着这输这含啊无免啦，对不对吼？对，啊，我浪费时间，浪费我家己啊，对不对？我袂甲你闹去，买起来咱承认就好。哦，啊，明明输人啊，对不对？啊，无后摆咧，伊著去第一神通输人时，咱一定都食力，是毋是啊？好啦，承认。啊，伊若功夫若真正好，咱第2嘛袂歹啊，对不对？啊，第2无了后摆学就较好功夫，咱佫见成就啊。这地主大家，迄阵看安尼来，想讲受较营养，会真啦，有影即个真功夫，这外来的和尚会敲钟哦，对，好啦，对，因师了，甲人这面子落不下来，这面子落不下来的，我是恁师傅呢，你咧讲啥物啊？对不对？是不是？袂使啦，伊还佫含安尼，也无外道咧。地主叫大声骂一声，啊，无你搞好，我莫讲你，你师啊，对不对吼？毋敢讲啊！大声讲，细声讲，你大声应啊，对不对？啊，阮毋敢大声说你就巴结哦，对不对？所以毋敢咧，对不对哦？毋敢咧，哦，啊，这个，咱的合作伊就看到这竞争啊，伊这地主大家心拢安怎呢？心拢大家已经咧有叮当啊啦。知影讲，合作这功夫是厉害，伊有想要学功夫的啦。伊要对出去嘛是学功夫啊，对不对？伊知影讲，今仔日还佫一个真正有功夫来，伊要想要学要佫学好诶。但是头前去赛头前前面赛车啊，对不对吼？头前动车一台车排一个后前，你后壁你袂行啊，对不对？无得行啊，对不对？啊，师傅直接冻掉咧，我嘛无法度啊，想要学伊佫嘛毋敢啊，对不对？啊，
你知辅助做主编，辅助杜仲兴做的更加方便了。伊看到这500地址，逐个心都已经了。啊，就刚才这师傅这边就落不下来那年。伊讲啊，歹势啦吼，啊，就打拄来拄只大家安尼比划而已啦吼。啊，你讲我做伊遐袂航班啦，真正替代。啊！你讲你会当带500地主呢，对不对吼？吼，啊，你这样怎么简单？真正你嘛是袂航班，你是导致等下你大家呢比划啦吼，比划呢。辅助安尼回到转来，甲保规矩啊，无水就翘起来咯，对不对？吼，你毋知哦，毋知我足厉害。我你讲我后壁佫是只毒龙咧偌厉害，你毋知哦？哈，你后壁有毒龙哦？有，你毋知哦？你试看袂？迄人间哦，敢若我这上厉害，无人敢挖去的。挖去这毒龙会食人。偌歹呢？你看伊就信，伊就做我的迄落啊，我甲饲掉咧，对啊，表示我会当降服伊嘛。我偌厉害，有影，遮厉害哦！我来看卖好无？买来你莫去啦，你去有当去食去的，毒龙大鱼啊！对，世间无人好讲咧，我降服嘛。啊，所以我比你较厉害嘛，对。啊，你去一定少年囡仔尔30几岁尔，对不对？你莫去啊！哎呀，不要紧啦，辅助我不要紧啦，我去看卖啦。对，阮歹讲咧，对不对吼？我去无听，大家一个参照这嘛真。啊，你毋通讲王你你莫去啦，我去看卖就袂紧咯，我去看卖嘛。死我咧死，也毋是你咧死啊，对不对？啊，这段你嘛是影啦，好啦。规日你也去用食去，我较袂无民主啦，对。啊，无到底无民主啊！你说600都去破掉啊！我做无民主啊，嘛扳回一城啊，对吼。啊，讨这民主倒转来，好啦，去，你去。我做我英文大只，我就大只，我看你这样偌厉害，回了火龙啦。这个因这大家是这有了变到叫讲哈，你唔走佫要佫大只，我民主已经互你真扫落地啊！我上去鸟安尼尔，你佫唔走，因为佫带我只，你讲唔走啊？我则无迄种大人，无迄种你落去啊，有做我就敢若唔走诶，对不对？我就敢若唔走啊，对不对？无你唔走，我要大只，大只我无你通大，对不对？袂要紧啊，你有一种所在我拘了啊，我就即个有一个所在大了。无你经啦，去独立，我饲独立经，你去带经，改以后带做伙。人家全部你若独立家去，你看我上厉害，这量我降服，你落来去量家去啊，对不对？我头一个输你，我今仔买一班回来，对不对哦？有种我安尼好好，我来看嘛好。即摆来去带点去经。这个因为譬如假设伊咧暗做起生活来，对，这段我比较知，我就作为民主诶，对不对？明仔我500地主面前，我来说大声，你看嘛，迄人死叫去就食起来，有厉害无厉害？我讲我上厉害，你都毋相信。伊虽然甲我闹去6遍，但是伊嘛对伊嘛无我好，就我独龙我饲诶，我伊就也个行我结果伊叫独龙食去安尼，伊就今日话讲伊因为譬如假设老困的，迄嘛足好困的，对不对？对，伊按说存百比较早，要甲闹开啊，要甲搬回，对不对？结果一天光，天光是要看，按这大，你说大地通使啊！昨来迄个收大人，是啊，老无可能讲老早就出来，对大家拢起床的，闹讲伊即句也阁无起床，对不对？是啊，伊叫我独立食起来。我甲你讲，我足厉害，你毋相信，对不对？我虽然甲破我6个心痛，但是你看到尾叫我独龙食去，伊嘛是安尼尔，对。500地使有影那因为大家知影嘛，知影你这是民主问题嘛，是毋敢甲闹去安尼，甲吐槽安尼，有影安尼，真正啦，无即句那没有走出来啊，对不对？一定是被吃掉的。毋是我带你来看，吼，伊带这地主行咧个有风啊，伊虽然这个是真很威风啊，去看着叫食起，我民主作为，一500地主面前作为，带行咧有风啊，去到门就拍佢讲，这拍看释迦牟尼一个打坐，迄只独龙我伊骹边安尼，骹边啊，安困甲足舒服诶。独龙咧困啦，龙啊，那都咧困伫骹边，释迦牟尼在打坐，一只不个拍看这带一个安尼知影吼，
我即只毒龙，这毒就是世间上甲厉害，无人我来好验呢，对不对？那莫讲我去，你若手脚无伊马上就被吃掉呢。你今仔有可能是住伫内底，无食去，佫困一个骹边啊，再来困，躺着在那睡觉呢，对。哇！因遮土地，咱讲实在的，我若知影这西的，即个时阵，逐个毋敢讲，无人敢讲，西即个时阵，按照即个民主真扫土地啊，对不对？头拄来行咧，佫有风，即摆即个看了安尼形容，这是小风，头拄是有风，就要变小风。这时时阵知影，所知影讲，这头叫做嘛，在里面放光，哇，整个山呢，全部都金色的。全部都金色的光芒，放火光嘛，复光嘛。这个是因这塞，这个时候，这个被这火光折服了，啊，也是他的善根福德因缘。这个时阵都要记住啊，这时阵都要记住。咱讲叫顿悟啊，就对了，顿悟啊，就对了。过去迄个因缘，这个时候记住了，顿悟啊，迄个时阵就降伏了，降伏了释迦牟尼佛了，啊。那个时候就甲人做过啊，迄阵也个毋是叫佛啦吼，啊叫悉达多太子啊，伊毋知世界有佛啊，我看，敬酒都无知哦，毋知讲你真正的是人间的佛成佛了，哦啊，今晚想要皈依你，我带500个弟子要皈依你，来跟你学习，要作为你的弟子来跟你学习。安尼，这就真的就甲佛祖忏悔，嘛皈依了点。佛祖讲，慢啦，我含慢啦，你莫搁点仔讲。佛祖来客气呢，佛祖你来看经典哦，看佛祖你甲众生鸟吼，而且你看来足好耍的，佛祖敢若囡仔咧，你看来敢若人共款，换下仔咧好些去点安尼，慢啦，我无度，我无注意啦，我输点嘛。哎，这个时你就知影讲，因这师都已经心都折服啊嘛，对不对？啊，你在你讲吊个安尼，价值安尼。你讲啊，过几年皈依啦，我们自己皈依，吼！你毋信，无讲甲皈依嘛，啊，皈依佛皈法，所以只皈依你安尼就对。带5摆地主家跪掉甲皈依，我讲好啦，你著甲皈依啊，对毋对吼？我无勉强你哦，你较灵，后摆你做个地主啊，较听话了，你甲皈依，我无勉强你，这哟，我绝对依照你的教导安尼着吼，安尼啊。啊，佛祖讲哦好啦，啊你著因着清楚啊嘛，记住啊嘛，啊你搁家己皈依啊，我无勉强你啊，对，这个叫心服了嘛，对不对？心服啊嘛，好来。心服，啊佛祖讲，啊你即摆代志，我是世间的魂咧，人间的魂咧，我是有教呢啊，你魂咧，啊你即摆你信的是佛教呢，啊你即个这家子一大堆安尼。啊！这后摆到底我即摆是要顺你，还是你要顺我？对，是我是要顺你，对，我是要啊你，伊个山头钻一个是否才有迄个工具嘛？工具知影吼，啊，把你逐个点拜啊，点说说，啊你做要安怎？对不对？我总是袂讲你搁共我继续安尼拜啊，啊叫我拜你甲有我无规个，嘛是共款啊，对不对？哦，啊你要甲规我搁无这啊。你看安怎处理？对吧？伊就甲这约了片的假设，甲讲，啊，你家规矩啦，哦，啊，这代志你家己处理啦，啊，你就看着办，是看着办，对不对？哦，莫讲我勉强你啊，对不对？我做的足尊重众生的嘛，啊，你家看着办，伊这师听了，逼起来，咁样就做起行啦，你这佛祖讲安尼，你说袂晓讲，只咧拼清气安尼着。去带5摆地主去内底所有物件包拢包单掉，对不对？嘿啊，毋今仔拼掉，你这人佛做是毋讲人的对不对吼？对吧？家己安尼，你去食两日目睭啦，对不对？家己赶紧去内底山顶就一寡工具哦，啥物啊，等就开哦，伊就流来。山顶足清气啊，拢没有失火，迄个工具啊，拢没有。啊，这个物件工具啊，按变成很大的那个一大堆人，都变成一大堆那个拉到一直海呐，迄个山中啊，因这洞遐，
伊这第二个人，对，这个是佛就是我们是佛教上较尊贵的工具，会足尊重的，就会工具呢。啊，是啊，大样那遐只要弄啊，等到铁水都老了安尼，老变热死安共款安尼。伊讲啊，系啊，大样今仔一定走煞不错啦，啊，一定是叫歹人啊，对不对？叫去歹人讲起啊，叫害啊，一寡拢叫，总个无这工具是因对因来讲，他们是很恭敬的嘛，是不是呢？啊，哪有可能呢？对不对？伊就讲赶紧带地主安尼，带着钢筋变去山头，要安怎要救因大兄，去救因大兄。即摆这四五区，跟住拉到山骹，哦，毋咧烧地第三烧地，看着我袂得啦，啊大兄死啊！今仔大兄若无死，今仔转面也袂对山顶流，对不对？啊，伊个是讲，啊这山顶流咧，啊第二个。那无听地理讲，难道地理伊嘛有安全嘛？你知？伊第三排上山骹嘛。啊，你这上山顶留了，个山一定经验地理啊所在嘛。啊，你个伫个地理所在，啊，我来到我遮，其实地理我若无听地理讲，咧急救来是讲是呼叫都没有啊。啊，无去地理，你话我有发生不测的对啊。因这第三山骹个地主250啊，我才带去强啊！今仔要救因大个第二个对，逐个走到山头，上关顶山头250地才走到山头，看到因那个因大个带五百地主，安尼逐个头壳光安尼，摕一副纸后壁对安尼打坐啊，看到说讲啊。啊！今仔咱大那变安尼，大那变安尼，那个出家那个剃头是咱佛祖迄阵叫剃头嘛。今仔宗教无咧剃头啊，咱佛祖才咧剃头。大家拢剃头，因为善来比丘啊，大家那个他们细瓦自落啊，对不对？啊，变出家人，出家三千，坐咱边啊，佛祖下边啊，你讲这个足是阮大兄咧，讲这样子，啊，形体也无共啊，对不对？啊，无头毛啊，对，啊，佫穿出家衫，啊，这出家衫最多来啊。那是沙门，那佛教沙门的出家衣服跟外道不一样，对啊，那这衫，对啊，啊，看得足是阮大兄，啊，但是咱变做形啊，你就对，好，啊，佫一点仔如如不动，因为佛祖会甲加持，莫加伊当就修嘛。对啊，这样就不懂。佛祖嘛一支啊，佛祖我就无爱讲伊啊。佛祖我就因我来嘛，一定是讲，说是啥物代志，记得要救大兄啊，我来带，个人传250地主嘛，第二个第三传我再讲，再决定。啊，我就佛祖都毋讲伊了啦，今摆我就无爱讲伊了啦，真正的。因这个第二来讲大兄面前讲。按照一个看，倒咧看，拍咧看，看到是阮大兄你对不对？对。阮大兄今日写到咱变一个形体啦，佫一个佫袂叮当，无阮来你嘛甲拍一招呼咧，吼，无到底即摆是安怎呢？佫有咧传开咧，你佫传开咧你。你讲，你若讲死去了，我那死去其他都嘛袂歹啦吼。即个王正安尼是嘛是讲做功夫的呢，佮毋是咧，佮传开来对，因第三话来，看嘛感觉足奇怪，问第二讲，问第一讲，啊无咱大少是安怎啊？第二讲，我要来知，我来就变安尼啊，对不对？我来500，大家坐点要甲插头的咧，坐点啊，对不对？啊，我偏偏都干咧，还搁咧传开咧，啊，我来也袂烧这，也袂讲啥，对不对？都无拢也袂问安尼，我来变安尼啊，佛祖嘛拢是安尼啊，对不对？啊，伊就第二讲，伊甲第二讲，啊，你拢，你是第二大兄咧，啊，你拢。大啊变安尼，你拢无听无想讲无你别看安尼处理对毋对安尼？啊，两个踮咧大声细声，啊，踮咧讲啊，错误，但是逐个做地主逐个真好奇啊，咱真叫啊，当然会私下会讲话啊，即个两兄弟踮咧为着迄大即阵说变安尼，你为了讲大声对毋对？啊，你知师傅来上惊吵，即个早对。
你查你是大声，用大声目睭踢佢，无你就插啥，踹一个尔，遐伫耍一个。我即个水枪我有讲一个，迄个阿嬷有啊吼，叫伊莫死嘛，因杂讲啊，叫伊莫死有啊吼。哎呀，因顶目睭目睭啊踢开，有啊吼，甲伊行出来踹一个，叫死落去，十工还佫毋死啊，佫十工目睭啊踢开啊。伊看因大声啊，等大声细声时，要查着因禅定啊，到底在禅定啊，啊，叫禅定时踹一个目睭踢开，无你都查出来，莫查了嘛，莫查了。伊说大兄弟就无死啊，你拜托兄弟仔，都毋是安尼，对不对？兄弟仔大家要相会嘛，毋是即款的。啊，即摆是安怎啦？领导，啊，你无可能规排一只，规排一只伫遐创啊，禅定啊，对，即款才会解脱啦。即功夫才是正确的啊！啊，你说不对，你说袂看了，对不对？第二讲哈，安尼功夫才会解脱，安尼较早，较早是毋对啊。对不对？即摆是拄着这世间好，我才要学正确的，对毋对？对。你若搁安尼，大都安尼，无你讲恁第二、第三，无你还搁点安尼，奇怪，个人真怪咧。2个500的地主安尼，有咧边仔闪，其只能摆在后壁。拄啊1000个、1000个啊，都知吼，1250人举啊，3个兄弟啊拄1000个，就规只扶在后壁咧，逐个坐点样？啊，这点恁也阁是4号教店，也阁头毛，也阁衫无共啊，对毋对？啊，这点啊，按什么体重？对，啊，恁即群人后人穿火啊，穿红啊，穿白啊，是不对？啊，若袂整齐啊，啊，你敢会使？伊头前500个人穿迄就是辅助服，穿袈裟嘛，对，穿袈裟。啊，恁后壁穿迄个安尼灰落安尼，嘛毋对咧吼，对毋对？啊，落要辅助即个情况，逐个安尼，啊，我有心啦吼。好了，好，苦尽灭道，西华自落，善来比丘，每个你们都出家中，1000个大家拢啊住在头毛毋知几多去啊！像这个公安的一头毛都无去啊，辛苦的住在穿个袈裟，是啊，变成做1000个变有种青衫共款安尼着，大家头毛光溜溜，啊无我遮金牛啊，咱可是知。好了，后日把这个上课啊，我们今天上课到这里了哈。也无讲着了呢。今日讲的这堂课也无讲着了吼。好了，后日把咱这个讲了，后来再讲哈。这才向老师行，问谢你，问谢。啊，我们长生智慧心，生活得安稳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